Hello， 大家好，我是铁帆，好久不见啊，各位，来吧，我们今天来看一下我们的8点、9点、3的更新，感觉是不是也要到 V9 了呢？那快不久，感觉好像也快要到 V10 了。好了，这次更新，哎呦，老实说，这张图好像有那么一点帅，但是这个骰子好像没有人要。好了，新增全新特性，时间骰子，时光掠夺。稍微的瞄一下，基本造型的话是有新的旧复古造型可以用啊。时光掠夺，来直接给它弄上去，换上去。它这边说的是死自身的骰点相同，攻击速度相对减少，造成攻击减少的数量越多，我的攻速就加的越多。那它加的多，看不出来在哪个位置。而且那时光掠夺的脸竟然是就是一张脸而已，我觉得跟时间好像没有任何关系，我真的不知道这个可以干嘛，我真的不知道。好，然后呢，再来是我们的那个活动的部分啊，就看你有没有要抽到十等啊。我个人是真的好像不太需要呢，对，但是如果你差一点点是可以玩一下的啦，哎呀，然后呢，强化时间是来到了8月12号为止，复古造型活动的话是在这里，所以你在这边的话还是要抽个5次，然后再去打一下就可以比较容易拿到这个，不然的话就等之后卖啊。之前那个是不是有一颗，然后我没有拿到，我来稍微瞄一下我们的泡泡，欸，它还是还没贩售，欸，这种东西应该到后面可以贩售才对。好，然后再来是我们最重要最重要的对战模式改版，一般对战模式跟随机哦，所以这个片一般哦，哦，所以它明明叫超快速模式，但是它改到这里变成一般模式，所以就变成是没有任务的地方，然后直接给你黄包。哎呦，这感觉还不错，套用快速的规则进行第一回，然后随机任务的话呢，就是之前的一个版本，而两个版本的火刀是完全独立的呢。哎呦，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就会至少让我有一点想打随机任务。这样子的话还能接受吧，至少第一时间是这个样子。然后呢，未满16阶级对战模式将与先前更新相同，就是没有任务模式。然后一般模式的话呢，是一般的一般模式，它不会说在第四回合就狂暴。然后呢，跟好友进行模式时也可以选择，如果按友谊赛的话，哟，可以耶，欸，所以要变成 PVP 一般，然后开房间这样才可以。哎、欸，这个还不错。然后再来呢，不过未满16阶则无法选择游戏模式，就一样的道理。然后是每日任务改版，哇，几年了，终于改版了。那现在的话，反而变成不能看那个广告了，有一点可惜。那我昨天晚上11点过后是已经结束了，但是现在改版之后呢，又再给你一次，还不错。然后呢，他是说什么每日任务和每日登录奖励合并为全线每日任务，每日任务完成之后都可以玩任务点数，根据点数可以获得奖励。那他的奖励有什么呢？三个稀有的14钻，两个券，然后28满的话是，哎呦，还不错呢。而且翡翠宝箱有传说。来，我这边偷偷的瞄一下翡翠宝箱的几率是多少？哎，这个叫铂金，那这个叫翡翠，哎，他们是不一样的。那我们来看一下几率的部分。好，结果呢，我想要看几率，在这边它完全没有显示，所以老实说，哎，如果你知道的话，可以在下面留言一下。哎，看不出来它的几率。如果是翡翠宝箱的话呢，它这边是没有的嘛。钻石宝箱就 25%， 它有说王子宝箱的话是 100% 嘛。那这个翡翠，好吧，至少让你每一天都有机会拿到传说值的机会。不过看它的东西难不难啦，啊，我这边已经不小心先按了一个啦，叫登录一次会加一，所以我们只要到100就可以了。要到100的话呢，每日商店购买3次，哎，其实好像还蛮好解的呢。如果免费的话，算一次吗？免费也算一次，欸，哎呀，太赞了吧！那下面的话呢，黄金商店算不算？黄金商店也算，欸，啊，那等于是这个白嫖嘛，对不对？只要你今天20阶的话，所以我还是蛮建议这个活动赶快，这个游戏赶快给它拉到20阶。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领到这个东西。那接着呢是重置商店也有对战3次，等，如果假设我都不打的话，然后这个先 pass 掉，合作模式我也 pass 掉，然后在对战模式或合作模式中招骰50次。那就跟上面其实一样，可以击杀1000只，也很简单。对战或击杀20只 BOSS， 突破3个回合，是哦，到道上开启卡片宝箱，看广告3次，购买付费广。哎，那好像蛮难的呢。他等于是强迫你一定要打一下就对了。那我们先开一下，好，这边开完了，我们这边拿完了，然后重置商店一下，我们花个钱，哎，重置。这对于老手们而言，应该是随随便便的才对。好，我们重置完之后，有一个，
好像还是得打、欸，有点麻烦，强迫你就对了啊。如果你打协同，可是你都过十一点，打完之后可能已经隔天了，好了，这个偏麻烦。然后假设我今天看广告三次，一定会看的嘛，所以顶多就到60。可是氪金的话呢，不是每天会氪，所以我永远还差40。那这个40该怎么做呢？应该就是这四个了吧。对战模式或合作模式，只要我今天是合作，然后挂一局的话，一定会打招财超过50次，一定会击杀超过1000次，然后一定会杀 boss， 一定会突破三回合，所以基本上就是，而且还有进行合作，那就一定要叫你去打一局协同。对，你只要打一局协同，然后打突破那个20只 boss， 基本上就全部解完了。但是有一点烦人，哎，就是了。好，那接着呢是我们的双倍成双倍模式，不过是8月12号开始的，那这个东西就再说。感觉啦，双倍跟双倍模式未来的话，应该也会融入到这个模式里面才对。好了，那我们稍微的简单的来看一下我们的时间骰子。好了，来等我一下。好，那我们这边就来给他看一下我们的时间骰子啦。我们时间骰子的话呢，右边可以看到我们的攻速呢，不管是游戏内游戏外升级都是每秒一下。那这个每秒一下长得是这样啊，对面的话呢现在是四星嘛，对不对？那如果我今天直接给他拉到四星，对面的速度有减少，就这样啊。如果我先看看好了，我先把它升级，这样的话我扣的时间量应该会扣的速度量应该会变多，但就体感而言好像没变，因为他这边也有说啦，他的是根据降低攻速的骰子数量，所以今天只有一颗的话只有这样。那我今天多颗的话好像也没变，那我这个该怎么做你跟我说。然后如果我加个月亮的话，它不就跟平常一样，好像也没有什么差。然后我现在如果是七星的话，就弄不到它了。所以换句话说，这个时间应该算是时间特性，应该算是完完全全的加强。如果在很久以前的话，因为早期的时间呢是要同点数才可以，而现在的时间呢，你今天不用特性的话呢，差是可以从你的星数越高，可以直接降对方版面的全面的攻速，但是也没有用。对，因为现在基本上没有在用攻速的。有在攻速的好像也不在乎你攻速被降，因为伤害都超级高。那你会觉得这个有用吗？我个人抱持着怀疑的态度啦。等于是我今天到后面也就是这个玩法嘛，然后把魔剑给它丢上去嘛，对不对？然后就让月亮让时间这个骰子会有伤害，然后结果现在刚好没怪，有没有那么衰？但是我的星数还是掉到一个很可怕的地步，而且我今天配上魔剑的话，我的星数又会跟着变动。那我今天星数跟着变动，我这个东西不就又不能用？因为它星数又对着一样的东西。我还是觉得有一点奇怪就对了。然后我这边跟着自己人打一下，看一下情况。好，那我们这边就直接来友谊赛一下。那我这边的话用的是很简单的召唤图啊，全部都一星。然后我另外一边的话用的是祝福图，看看这个情况，我们的攻速会很快吗？一秒钟一下，我这边是没有去算它啦，但总体而言好像是攻速有给它上去。所以换句话说，我对面招的越，就是我 P 大这边的账号招骰招的越多，是不是间接的可以让对面速度？哦哟，有内有内。好像有一种奇妙的感觉，但是今天对面不是一星的话，好像也没有屁用，不是吗？对，欸，他攻速加的是挺快的呢。对对对，有感的快，有感的快。再给他夸张一点点，我对面的星数越多，哎，我对面的星数越多，他的攻速越快，不知道有没有办法让他直接本身就到顶数。所以现在是要把攻速这件事情让每一个角色都有机会，是不是？我还在招，还没还没，还有两颗，还有两颗。我这边先来一个，我这边还不能合成，合成的话伤害还不够。然后我让他攻速也变慢，可是刚好对面这一队根本就不在意攻速。好，这边升好升满了，所以理论上呢，我们的攻速应该已经到顶了。然后这个时候配上这个，哎，好像。如果今天限制对方的攻速的话，好像蛮不错的呢。好像有点搞头，但不限制对方的点数的话，但是有哪一队是需要限制对方的点数？我是完全不知道的，就是了啦，对吧？然后再来搞一个，好啦，那给大家看完，大家有什么想法？我还是没有想法，对啊，因为我没有办法控制对方的点数嘛。如果时间，他这个样子还是跟平常一样，其实我觉得这才是时间真正的样貌，哎，对吧？如果今天时间是这个样子的话，他应该还可以玩，就变成偷时间。
可是变成是有特性，而且还只能偷单颗，所以导致时间我觉得还是没有用处。对，我还是觉得这些骰子可以大幅度的去强化一下这样子。好啦，以上就是这一次影片的简单开箱啊，到时候我们再来看一下那个一般模式的对战打到后面会有多开心就对了。那我是 BFI， 我们就下次明天见，3、2、1啊，拜拜。